萨老师，在我的青春当中有一首特别有意义的歌《贝加尔湖畔》，咱们要不清唱？可以啊，感受一下你们两个人的合作的版本。哇塞，在我的怀里，在你的眼里，那里春风沉醉，那里绿草如茵，月光把爱恋整个夜晚，多少年以后，如云般游走，那变幻的脚步，让我们难牵手。这一生一世，有多少你我，被吞没在月光入睡的夜里。像我听你的歌，我就能很清晰的记得，比如色彩、气味，所有的这一切都会伴着那首歌一起出现。我看你那个法律节目，也能想到。